谈谈关照晨曦喜欢谁？照晨曦喜欢的人是谢小飞。在电视剧《谈判官》中，照晨曦在飞机上遇到谢小飞。虽然谢小飞表面看起来吊儿郎当，但是其实为人很善良，在飞机上还把头等舱的位置让给一位老奶奶，自己去坐经济舱，这让赵晨曦对谢小飞留下很不错的印象。后来赵晨曦对谢小飞表白，称对他一见钟情，而且赵晨曦坚信谢小飞绝对不像他表现出来的那样只知道吃喝玩乐，毫无能力。后来还在商业谈判中提出与谢小飞联姻。谈判官，赵晨曦和谢小飞结婚了吗？赵晨曦和谢小飞没有结婚，谢小飞喜欢的人一直是童薇。谈判官中的赵晨曦是一个海归富家女，独立而成功的职场白骨精，对自己要求十分严苛。她虽然是个女孩子，但是她的能力却丝毫不逊于职场中的任何男性。在商场上所向披靡的赵晨曦，在爱情却也让人嘘唏。拥有靓丽时尚的外表，让所有见过她的人都不得不佩服，可是她却对不爱她的谢小飞一往情深，但最终还是为了谢小飞的幸福成全了她和童薇。至于赵晨曦最后和谁在一起，还是等剧情的后续开播吧。